贯穿八年的热情，燃起龙兴的烈火，交易始终无可懈怠，龙族依旧指日可待。嘿嘿，大家好，我是阿皮，欢迎来到 UGS 频道。经历昨日卡普空2023 TGS 的情报资讯后，相信各位应该都跟我一样，心情可说相当平常吧？应该吧？好啦，所以说我也有点小小的失落，但别再难过了。毕竟先前节目公告已经固定要释出的阵容，对于是否有魔物星座消息，终究只是个猜测。各位还是平常心看待就好。另一方面，这次东京电玩展为期共四天，天知道后面还会不会有呢？当然，本次虽然没有星座消息，但官方有释出一部关于魔物猎人20周年的纪念形象影片，当中所阐述的情感和内容也是不简单。同时，或许和星座讯息有些许关系也说不定。总之，秉持平常心，让我们持续关注，继续等待吧。相对虽说这次没有星座消息，但其他游戏阵容可说非常不错，其中更有一款超级香，真的巴不得给你钱赶快出啊！这次就来重点整理卡普空2023 TGS 上所公布的游戏内容资讯，让各位可以稍微了解一下，同时也会整理一款我个人相当期待的游戏情报，以及对于魔猎人20周年的一些看法。好啦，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 Go Go， 星座消息等得好苦啊！这次卡普空 TGS 公布的游戏阵容基本上还算可以，有几款较为普普，也有几款让我个人相当喜欢和期待。同时，关于魔猎人方面更是让人猜想万分，真的很会吊人胃口耶。首先进入主题前，先来稍微说一下目前的一些小消息吧。《恶灵古堡4 DLC 艾达篇》已经上市，同时幽冥模式也免费更新，有兴趣的玩家都可以去下载体验。《恶灵古堡4 VR 版预计冬季发售，如果有机会，我可能也会尝试看看，如果工作室空间够的话啦。《逆转裁判456也将于2024年1月25号发售，对于此系列有爱的粉丝们可以留意。玉龙潮方面将于第二弹更新中追加新地图海洋平台以及新的最终任务，同时新增两项新装备无人机以及边锋打击。另外也会和快打旋风6以及魔物猎人联动，推出不同的装甲外观造型。接着，快打旋风6于先前7月新增的第一位角色拉希德，而在9月27号将会有第二位角色阿鬼。所以说对于这游戏知之甚少，但我个人相当喜欢，虽然还没去玩，但看上去真的很酷，不管是在美术啊、动作啊、游戏性、玩家社群以及各种大型赛事等等，完整性都非常高，是一款相当成熟的格斗游戏。如果机会，我也会来找时间尝试一下。当然，所有更新方面，有在玩的各位记得留意一下哦。接着进入主题，这次我个人认为整个情报当中最为重磅且让人相当期待的，就属《龙族交易》这款超经典的游戏了啊！真的等好久啊！前作《龙族交易》是在2016年发售，并2019年推出 DLC《黑暗再临》。黑昼岛有玩过的都懂吧？另外也推出过 Online 版本，是一款相当经典的动作 RPG 冒险游戏。虽说二代正式发售时间还未确认，但以目前正式公开来说，已经历7年之久，时间相当漫长。另外，有兴趣的各位，我非常推荐可以回头玩看看一代，真的好玩。不管世界观、故事、战斗、游戏性，甚至是许多细节的呈现都很有趣。就算放到现今，同样是一款很棒的游戏。主要龙族交易系列，不管一代还是二代，皆以开放世界玩法为主，玩家能在游戏当中扎实体验相当写实的奇幻冒险。不管是探索过程、魔物战斗、NPC 互动、世界环境，甚至每个国家的文化等，写实这一词在这里可以说体现得淋漓尽致。由衷记得当初玩一代，我就是做了某项白目的事情，直接被关入地牢，当下要么缴钱出狱，要么就是运用其他方式逃出来。细节玩法相当有趣又丰富，而看向这次二代，这方面更为细腻。据目前情报得知，本作透过强大的 AI 演算，让人物和魔物有如真实的生命一般，好比魔物会耍手弹偷袭玩家，让你的冒险过程不那么枯燥乏味。随从则会依照自己的想法执行各种行动，像是依照本身知识给予任务上的建议，又或者玩家发生危机时救你一把等。当然，会不会出魔害你，我就不知道了。而到访某些国家，当地 NPC 也会自动向你问话，甚至从对话中还可以接取或打听到多样的任务内容，是接取任务的手段之一。另外，本次画面相当逼真，可谓画质大要劲啊！不管光线、材质、特效都非常香。世界环境同样延续一代，拥有白天和夜晚的变化，只是这次夜晚，我个人觉得超猛，真的是黑到伸手不见五指啊！需要依靠光源才能明视周围，同时也很可能会于这样的环境下遇到怪物。当然，如果有扎营工具的话，也可以在这种夜晚时分和自己的随从们一同野营，体验冒险途中的悠闲时光，顺便培养感情。こんばんは、各社様。吼吼，这兽人好像可以。
龙族交易的战斗，我个人感觉相当有特色。如前面说的，就是写实两个字。本座除了和前座相同，可以攀爬魔物或将其绊倒等正面进攻的手段外，也可运用环境来执行特殊的策略战斗，好比炸毁川流、冲刷魔物、将桥梁弄坏，使魔物无法靠近或使其掉落，甚至还可以把它弄倒，让它变成一座桥。说真的，当下看到这画面，我既惊讶又想笑啊。太有趣了。总之，战斗方面玩法千变万化，会依照面对不同魔物、所处环境以及玩家职业等发生各种情况。当然，说到职业，也是龙族交易很核心的部分。这次共公布了四种基础职业，好比坦克职业的战士能破敌杀阵，还能保护队友，甚至嘲讽拉仇等等。另外，这个档好帅啊！再来远程弓箭手，除了基本的远距离攻击外，还能使用附加火焰和毒之类的效果箭来进行攻击，相当有趣。当然，奇幻世界法师绝对少不了，能够利用法术施展远程攻击、回复和属性 buff 资源等。唯一留意，高阶魔法需要永唱时间。当然，若你是鲁迪转身的话，那就应该。不好意思，跑题了。最后就是敏捷的盗贼，能够利用迅捷的身法和双刀进行快速攻击，机动性非常高。话说，当中有看到这一幕，这是兵长对吧？当然，以上这些职业随着剧情发展，后续都能够进行转职。哎，没错，游戏中可以转职，犹如过去线上游戏那样，玩家只要前往职业工会，就能进行转职动作。当然，有一些先前条件就是了。那目前公开了两种转职职业，一个是魔剑士，另一个则是魔弓手。转职后变化可说相当大，好比魔剑士能够运用近战和魔法来进行全方位攻击。能瞬移，能举怪，还能把怪物抛出去进行攻击，相当帅气。而魔弓手则是能够射出魔法箭，不仅能够支援我方，还能对魔物进行强力的范围打击，相当 OP。吼吼，好猛啊！光看目前职业介绍，可以说真的很香。后续没意外，应该会再陆续放出其他职业的资讯，届时可以再留意一下。最后来说一些比较细项的部分吧。《龙族交易2》和前作相同，是属单人游戏，玩家可招募一名随从，编列到自己的队伍当中，并与其一同冒险。另外，也能透过连线借用其他玩家的两名随从，总队伍人数四名。唯一留意，随从和玩家本身同样可自由克制，并且在往后会记录和你之间的所有冒险过程，再根据这些经验和记忆而执行属于他自己的行动模式，犹如一个活生生的玩家一样。关于这部分，我个人是觉得相当有趣哦。每个人的随从都是一个特别的个体，同时也代表另一个玩家的特性，想想也是变相的和别人一同连线游玩吧，很有意思。当然，究竟会独特到什么程度，也是让人比较在意的一点就是了。总之，这次《龙族交易2》所呈现出来的菜品真的很香，整体看下来是扎实的刻画出一个让人向往的奇幻世界。透过逼真的画面、活生生的 NPC 以及各种细节设计，让玩家可以完全沉浸在里面，自由探索，体验史诗般的剧情，享受魔法世界的独特生活，阅历各种独特的王国文明，真的巴不得现在就可以玩到啊！总之，给你钱赶紧出，拜托了。哦，对了，听说一代的许多缺点在这次也都拔掉了，真的赞了，嘿嘿。说了这么多，接着来说说魔物猎人吧。在这魔物猎人方面，和预想一样，的确是以魔物猎人闹为主轴。同时，公布会于每一季更新魔物和武器，这边也有释出关于下次要更新的魔物叫声。听下来没意外，应该是雷狼龙没错。有玩到的玩家，届时就可以期待看看啦。当然，这次虽说没有新作资讯，但要说没有，好像也不是。也就是关于《魔物猎人》20周年的内容。不管如何，先上画面给各位看一下。当下看完真的有感动到啊！一路从2局玩过来，我的感受真的很深，不知道各位感觉如何，也欢迎在下方留下你的想法啊。当然，现在你会想，这到底跟星座有什么关系？首先，明年就是魔物20周年了，对于官方来说又是一个重要年头，此次星座绝对不能砸。同时，这次20周年还特别架设官方 Twitter 和独立官网，除了有纪念意义外，分量肯定不轻。并且节目当中有说到，后续会慢慢公开释出关于这20周年的消息。另一方面，若没意外，星座资讯
讯也会包含在这其中。虽然目前这样看下来，有点像是另类的挤牙膏就是了。呵呵。同样，本次20周年纪念图也很有意思，属历代封面怪装备的大集合，真的很赞。而最后出现的这位，相信大部分玩家应该会有很多想法吧，想说会不会和星座有关？当然，目前这部分唯一能确定的是，这位是当初一代的装备象征，同时可以说他的出现对于这20周年有了画龙点睛的效果。主要一代的发售年份为2004年，而明年则是2024年，刚好20周年。这也就是为什么最后会比较重点展现这位的原因了。老实说，很感动啊。另一方面，细看的话，可以发现这次20周年的 logo， 除了大剑以外，其他武器皆是阴影。如果没意外，依照老卡习惯，应该是每放一则消息就会亮起一把武器吧。故此，很有可能接下来星座消息应该就会利用这次20周年的势头，慢慢的一一释出。另外，底下这边也可以留意，2024年的3月迎来20周年纪念，这部分我个人也在猜，是否在暗示3月份为星座的发布时间。若真属实，很有可能消息方面会在今年9月至明年3月之间慢慢陆续发布。当 logo 上的武器全数点亮的时候，应该就会来了吧？嘿嘿。当然，星座消息来得慢，我个人是有另一个看法。一方面，这次是主打龙族交易额外，另一方面，很可能和这20周年有很大的关系。以目前操作可以看出，官方相当重视，故此承载20周年这个重量所诞生的星座，操作上绝对要很小心。毕竟，若像先前崛起那样砸下去的话，那真的就玩完了。各方面来说都是，呵呵。总之，不管怎么说，玩魔物猎人快20年了，从当初一代一路狩猎到现在的破晓，武器从起初的5把变成14把，从一开始的小村落一路到达新大陆，经历了火龙的摧残、钢龙的风暴、轰龙的冲撞、驯龙的光速、海龙的强大、雷狼的彪悍、碎龙的拳头、黑石的病毒、千刃的疯狂、斩龙的火刃、天辉的喝药、灭尽的狂暴、冰咒的高贵、怨火的瓦斯、绝影的血咒，一路到现在，不管是游戏中还是现实中，相信每位猎人都经历了不少吧。各种喜怒哀乐夹杂其中，这么长的狩猎生活时光，都感觉只是一个闭眼直接流淌而去。但自始至终留下的，皆会是最美好的回忆。看到这次20周年这段影片，真的相当感慨万分，同时也意识到下一个狩猎篇章也即将要到来了。你喜欢魔物猎人吗？那么现在可以慢慢擦亮武器，让我们去狩猎吧。